下来，刚刚谈只是观念，下来真正在进入你怎么静坐，做有效的静坐。我特别强调是有效，你简单做那无效就不要做了啦。好，你要做有效静坐，第一个一定是要从静入定。这什么事情呢？是因为我们的身体机能系统会有一个现象，叫做你的心要静得下来，静下来之后，你的脑波才会从高频到中频到低频的下来。那个静的状况是什么状况？很简单，就是你要睡觉的时候，刚刚睡着的状况，那时候是最好。所以，但是很多人在静坐的时候，问题是出在说，我在坐下来的时候，我内心一直在想什么东西。佛教里面会这样子说，不要想，我们不会，你让他想没关系，因为一定会想的啦。但是我们就用其他直观法，就是用什么方式让你内心比较能分发，转移注意力之后，让他不要想这么多，但还是会想，还是会想，但是我们透过训练，一次又一次训练自己心静下来。因为你的心静下来之后，你的脑袋光，我讲过，你的脑波才会下来。下来之后，你自己身体上的机能会产生天线会跑出来，它才好接收这些光明气的东西。做静坐所要是静心下来，这是第一阶段。这第二很难哦。第二阶段是，当你已经静坐一段时间的人，你要追求叫定，这叫定。什么叫定？入定。何谓入定？不能不知道，就像你就睡着那这样的状况。你在静坐，你知道你在静坐哦，但你发现你身体不见，你发现你身体不见，没物件，有些不没物件。你的脚，你也发现你也没有脚，虽然好像是。你讲，我就很出神，出神就整个是人就是好像没物件啦，整个没有躯体一样。那个阶段是最佳阶段，那个阶段大概你1个月后每天静坐30天的话，你看你会2、3天遇得到。以我们这种人就是因为我们静坐的修炼的层次没有那么的频繁，你要入定要定，那个机会很大。所以说，如果说入定，一定是机会有几次，那感觉非常好因为我讲的生命都有感受。那既然有这架构之下，那我们一个静坐的时候，这个方程是什么？我的方程是说，它的阶段要怎么做？我们分了3个阶段而已。这第一个叫调身、调息、调心3个阶段。所谓调身。调身就是我要静坐我要静坐从一个动的阶段，你就等到照要静坐，我坐下静坐，这就叫调身。调什么？调你自己身，你的内心要告诉你，我要静坐你就不要管你的手机有没有关静，你要把它关静音为什么？你不要关震动，因为等到我要静坐，我就不理它，我20分半个小时，我就好好把它做好。第二个，你要把你的坐姿做好。你要，待会谈到你要怎么做不管，你的上半身比较挺直的，很轻松的挺直，你不能腰弯腰驼背，你的头一定要怎么样？这个要先做好准备动作，做不短上或做椅子上，这样调身。第二阶段就是调息，息就是叫呼吸啦。这个息就是一呼一吸叫息，就是呼吸。调整的呼吸，因为你看坐下的时候你很急所以你呼吸是很正常呼吸，也是很急迫呼吸。这时候你必须做我刚刚讲的呼吸法，很简单，就是深呼吸而已。何谓深呼吸？就你的鼻子吸气、吐气都变很慢，很慢。吸气的时候吸到你的肚子受不了了，吐气，是这样子。你看起来很简单真的很难。这个叫调息，把呼吸变慢。这要经过好几10分钟变慢。变慢的时候，你整个身体机能就会变慢。所以你呼吸如果没有做到呼吸，你身体机能会变快，没有用。
所以呼吸一定是基本的，这属于自然呼吸法。所以各位学静坐的基础，用自然呼吸就好。至于之前有教各位一个我们的法门呼吸，那是您静坐一段时间的人去做那个周天的呼吸法，好，所以大家分清楚。一般人一开始就用自然呼吸法就可以了，就是深呼吸叫自然呼吸法。好，那我们大家试看看来，大家眼睛闭起来，听我的指令，大家心静下来，眼睛闭起来哈。好，听我说吸气，你就慢慢吸哈，吸到你不能吸，再慢慢用你的鼻子吐气出来哈。好，来，我们吸气，好，吐气，好，停。你会觉得好累哦，那你怎么办？因为这呼吸哈是为了不要让你胡思乱想转移注意力，所以我们就搭配一个东西，可以当小药，可以当呼吸，可以当饭。所以我们现在我发现一个事情，持老祖的圣号，无极万法祖师端，混元圣主大天尊。等你吸气的时候就心默认无极万法主，把吸气吸到你就想象把空气从鼻子吸到你的额顶上去，吸气无极万法祖师，吐气从上面降到你的肚脐这里哈，混元圣主大天尊，你配合这个节奏就是深呼吸了，大家懂我意思吗？好，我们试试看，就吸气的时候就是冥想无极万法祖师，好，吸气到额顶上。再来冥想，吐气的时候，为了混元圣主大天尊，好，这个节奏刚好是那时间点是刚好，我发现是这样子。好，那我会开始就开始吸气哈，好，我们开始。好，我们停。好，这样懂了吗？呼吸这叫自然呼吸法，配合持圣号，让消灾解厄哈，可以当做呼吸的那个控制，你只要冥想，感受空气从你的鼻子进去到额头上，再下来到你的丹田这里就好，所以说冥想，持着圣号，这样的速度。就是刚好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周期，一节我会教你们数息法，就1吸气，2吐气，3吸气，4吐气，就两个照，那个等来我们这很麻烦，有一只羊，2只羊，那太累了。所以佛教在讲，禅宗在讲什么止观，就是转移注意力，用这方法转移注意力所以用持老祖生所以第一个，你就调息是这个意思，你就坐那边就开始吸气吐气这样子到了第3阶段叫调心。什么叫调心？因为你心是最纷乱的，心是最咻，所以你要怎么都要调心。调心没有任何的法门，就一个东西，记住。上面这个调息持续做，调身调息都是所谓有形法。我说那有形法的意思就是用你人为在控制的，人为在做动作的。你背下面无极万法祖师混元圣主大天尊，那叫人为在运作嘛，大家懂吗？这就练到你照天响，这个照天响，哇！大家都想讲，昨去创啥货？头报烧麦，学生烧念，还是讲昨去创迄个去买啥物件，是一堆钱无啦？
你的思绪又被拉回去了，那你咀嚼到了，那就把它拉回来，又是无极万法组织，懂吗？就这样子而已。静坐没有什么很高调的，某红照的解控啊。外面在教的话，我光手推不需要。那个静坐很简单，只是转移注意力，让我的欧北修。他是说你用想的没关系，再把它拉回来。重点在这里就是调息。之后怎么进入调息呢？就两导会啊，你会发现现象，忘了练了。呼吸忘法组，你现在呼吸忘法组，你在注意呼吸，你在改善你的呼吸，做了10几分钟之后，你好像忘了就是说忘了呼吸的感觉了，忘了内心在冥想那些东西了，冥想那个老左圣号了，忘得好，你就让他忘了，懂吗？忘了就是调心。忘了就是调心呐、忘了就是调心，懂吗？啊，如果你想着啥，个早前该回去啊，该又等来。啊，在持我们的老子的圣号，知道就忘了就好，忘了素材题啊，看到没有？就有点类似那边困，你要睡觉时候，你会发现他可以取代机了。他搞半天1只羊、2只羊、3只会忘了就睡着了，同理。所以调心不是有心法，你不能用有心法。调心最后就是怎么叫做坐忘，就是忘了。但是忘了不会说你忘了就忘了，不会。可能过5分钟又跑回来了，在外面的干扰你会听到。有人入啊，开门入啊，你囝开完了，上开完了，所以你又想起来了，那你就赶快回到调息的阶段。比如说，要持圣号，注意呼吸，大家懂我意思吗？啊，当然忘了就好，忘了数在一起啊。好，所以这个调息，有时候我们会称为叫随喜啊，喜就是这个喜了，随它去了，所以。你静坐一开始的法门，你要训练自己，只用这样方式训练。第一个就把身体做出做才会讲，之后重点在呼吸，调呼吸，调到你忘了，或是你又被什么东西想到把它取散，那又把它拉回来，再持圣号调息，用这招就好了。好，那之后。甚至你真的会真的忘了，全部都入定，都会有。好，你讲现在安怎我别安怎，我只能跟大家保证，只要你们来讲修行的人，这学习的师兄姐在准备，经过一段时间静坐，因为我们上课都要静坐嘛有安全的点紧这样，两个每下上完课我们要静坐20分钟，都要训练自己做静坐。这时候你回到家，你不要怕。你一定要从我们讲堂这个学习的人，你一定要回到家，因为我们有法门嘛，我们会请我们先佛做主。这时候你要静坐，在你家里静坐的时候，我们道院的这些护法就会下来护持。一边惊，因为讲讲有妖魔鬼怪，你招会女魔，没有这个东西，各位。但是你不在这里学习，我不要保证。都要做，这样做普通。所以这样子。你有在实际上去学习，在家里静坐，我告诉各位，你的身体一定马上很快就康复。好，那这边就是基本的东西，最基础的东西，你一定要动，基本的东西你就成功一半。这边有句话叫万年放下，我常常讲万年放下。那简直就告诉自己，然后许多我手机来淡薄。我早你头肩关肩啊，你也来关键吧？你管静音，最少说做完起来，打算基本来说谁打算进来，这个为最好嘛。我差少少时间啊，所以你就按放许多蛋啊，可以来吹花波。所以那减肥一定是在你因为什么最没有干扰度的时候去静坐，不要光大脑那边吹花，我跑去静坐，那你减肥就没了。
做不下去啊。好，再来呢，那我们调身的方法就代表这些坐姿，坐姿一般来讲有时候双盘、单盘、下盘、平盘一大堆了嘛。好，做双盘的情况，我们这样就双叠坐跟等不会，这个我们的法门不会要求你一般你看拍每样的，你有一般的那个随意做可以啊。这个单盘什么素材呢？只要你卡不方便，不袂乱，你就做椅子。所以这个很多禅宗要求你说一定要双盘，好会改。双盘的意义是在于，因为你的盘起来，你的根基会稳固，别摇啊。那其实坦白讲，都一样啊。你只要先静得下来很重要。但是你们在盘腿过程里面，你们遇到最大的困难会脚麻，这是最大的问题。我可以告诉各位很简单，脚一定会麻，但你要经过训练。但脚麻有什么好处？你盘腿为什么要盘腿？我为什么都尽量叫你盘腿做普通，不要做椅子？因为我们双腿这边，我讲过嘛，两只手、两只脚就是用十二经络系统。在我们脚、大腿、小腿中间这边有两个很大的系统，你盘腿过程会让它启动一个穴道机制啊，还说也麻，这是好事。做静坐一定会脚会麻了之后，一开始不会做的人，大概做下去10分钟、5分钟就麻了，那没有关系，你要忍耐，等到你没办法忍耐了，你就把你的脚伸直，就不要盘腿嘛，把它伸直本来是盘腿你就把它伸直伸，把脚伸直，等到不麻了，你就把它收回来，重新再调起，有这种方法就好。所以你是静坐，一般来讲，因为我们会静坐，有效静坐是20分钟到3个小时，30分钟，为什么？因为头前通过北循嘛。所以我为什么说你静坐的时候，一般我养成习惯的人，你可能第20分钟你脚会麻的时候你撑一下，不然的话你脚就再放开，伸直就对，让它别把那个修整个点来。那时候下一波就做到40分钟，你脚才会麻。如果说你听我的，你一直训练自己撑，脚麻撑过去之后就不会麻了，你的脚就会不见。有你麻到最后撑住所以你会发现一个笑话如果你自己在家里面静坐，你会脚一直伸来伸去。集体静坐的时候你不会伸为什么？会比猪稳肥啊，还要太稳。所以为什么要集体共修、集体静坐、喝水洗汗？还有一个磁场会一起感化。所以你脚训练自己一次又一次之后，你最后大概会到40分钟，你脚才会麻了之后，你撑过去就不要理它，就不要注意它，就是用转移注意力，石活或什么或肾号之后，你会发现麻到极点的时候就闭我闭卡，然后不见了，不是不麻，是不见了，脚的感觉没有。这个就是你的穴位已经气场又跑过去了。所以我会叫你们说一定要盘腿在舞台上，这是原理。所以尽量不要做椅子，所以你的脚有问题，弯没弯，不要弯它是一样。不然的话，你一定要做普通这个是整个盘法随你随你。但是你要了解为什么要双盘，是因为为了你的上半身体质弯的，还给大家有提供简单不要按定好的所以我们在这做的方法，第一个，你的上半身自然挺直上半身自然挺直。第二个，你的两肩要自然下垂，就是你的体往上顶掉，这个前凸放平山，但你比较弯，你要驼背，弯了驼背，你的气就没办法跑再来双手握步在大腿，这握步是我们学员的法门之一我帮您共鸣讲，说握步的是，这种练的简直你们是双手就平摆在你大腿上，一般都这样子，或这样子，不需要。我们的法门是教我们是叫握步，所谓握步，大拇指凹弯起来，四个食指包开，安内是比安内放在你大腿上做支撑。
为什么这个动作？这动作是因为我们要静坐的时候，我讲过这两个是一个很大的水的能量体的天线，他不想让它发散，一开始就是他会把它收摄回来，这个很有智慧，这个老祖很有智慧，这是我们《黄庭经》的要求之后放到大腿上就做了支撑，说你不会往前倾，往后倾。我比较不赞同你们用双手这样子，说两手搭在一起，劈开空，会代志，不会代志。无咧，突然教你讲两支镜头用安尼整劈开空，什么舌头顶上肩上颚，完来。你身体经络系统不需要人为去那个，它自然会连接在一起。他说这舌顶上颚的代志，很多人在问这个问题我刚刚提了，你不需要。但为什么我会写？因为它自然会舌顶上颚，你自然会觉得发现，剪的然后你的舌头会往上顶，它会自然会顶，最后做到最后，你不需要特意去顶它。我要讲的这句话，不要特意顶它，但是它自动会顶后面，所以你坐后面它是会顶上去，嘴巴会很多口水，那是好东西。最重要的第三点你头不要挺直，两眼要平视的感觉，而且把揪，我来问那个问题，眼睛那边写3分半呢，2分半呢，都不是，全闭。我们的话就很简单，全闭。你不要告诉我什么3分半，不要看，你们看黑了，别看上，你就好好的全闭，要思考什么。至于不会自己会慢慢拍，你一定到位但全闭一开始都不要顶，把很多东西简单化，简单全闭。你今日选择讨论定吗？说你要感觉你的眼睛是有一个平视的感觉，平视的感觉，那代表你的头是正的，因为你定，你的气就不会跑。坐姿很重要是这个。好，那下来调息这个，我刚才讲调息传统方法就是数息法，就来数1吸气，2吐气安尼啦，这是一般的方法叫调息，这是我们叫止观，或者冥想。冥想什么？冥想一个仙佛的法相，就是说你冥想观世音一个法相底下，你冥想它就转移注意力，叫冥想。就冥想我们的圣号，冥想去顾威，就冥想我去阿里山看日出的那个景象，那个冥想。那个就是要转移注意力，所以这个东西是一般的做法。我刚提了，就不要啦，你就简单就持老鼠的圣号嘛可以消灾解厄，还可以当成一个转移注意的方法。所以这是传统的做法。调息、数息、水洗，这水洗的话都放进去。好，来调心的话讲你调心所有的佛教的止观法里面，调心是最复杂的，而且他会讲说，你要念要止心要静神要虚要心光走对。我坦白讲，这一字，我这写的字眼，你们可以想象是什么吗？想象不出来。所以为什么我最后告诉大家，调心的语言调心的东西就让它去了。就是说，你不要人为去弄它，你只做到调息就好。调息那边就持圣号调息之后，让它就是做忘掉，这叫水洗那之后就变这心就会下来。所以我们要把越简单越好。所以我为什么最后答案跟大家讲简单就好。那这也是一样，什么这个我就不谈了。这个是外面在谈什么一些手翘什么手，就是说我3个单点，这个冥想方法，我动了一个冥啊，你往家我去冥想，我这边有个东西，这边一个花光体，等，类似这种观念，但是观念我认为对你来讲是有负担，我认为应该简单处理，简单的，就我讲，先持圣号就好。
眼刚你做了蛮不错了，已经养成习惯了。你看用五千哦，继续啊，所以这个都是一样。你说这几个好像我不然在讲东西，什么眼光鼻，鼻观心，心观丹田，很多问我说，把手看鼻啊，鼻啊看心，鼻啊是要看心啦，其实它不是这样子这个是一个冥想意念冥想你就从你的眼睛冥想眼睛，再冥想到你鼻子到你心，累了啦，也是这样子就很直身比较熟悉啦好，那很多人问我说，那王老师，那到底我要静坐都会发生什么事情呢？很多事情，那是什么？那是什么？也惊的也那今天我们对，一开始静坐会发生什么事情这个我们叫做气机。什么叫气机？就你身体的经络系统气在跑，而产生的效应叫做气机。那如果气机产生了，我恭喜各位，代表你的静坐是有效的。你气机没办法产生，抱歉，你的静坐就是假的，一点是无效的。所以这一篇这今天的讲座最重要几个主题，第一个我们的那个调息法，就是持老祖的身做自然呼吸，这个你记住就好。第二个就这一篇你要记住它因为这边是你回去在做的过程一段时间之后，你会验证你很多事情发生。我发现大家你也做对，像你讲无认真另外我们刚谈的经络系统，如果做这样静坐打开之后，你不要打1天鱼晒3天网，那包括就从此不静坐，经过半个月才静坐，你那个气脉就又在封闭起来，就像你要烧开水一样，好像水要烧开了，你的瓦斯就关掉了，你要重烧了。所以静坐是持续的，而且你是要把经络系统打开的好，那这气机会发生什么事情呢？第一个，他讲了你双腿麻胀很正常的啦，本来你就是换姿势，我刚刚提了第二个，这最重要的，你身体有生病的人，尤其是得癌症的人，cancer的人，你某些部位一定会疼痛。或你有开刀或受伤过的地方，一定有疼痛。为什么？因为你在静坐的时候，你的气开始跑，这时候气会去冲击你受伤或有病变的地方，然后它产生对你的对抗力。所以你总天，你不要怕，像我讲例子，视频师姐她是肝癌的患者。他之前一开始讲他道院的时候，他静坐一坐下去，身体是痛的半死，他还不敢跟他老公讲，因为跟老公讲了，赶紧穿着老公了就明天叫他不要去了，因为你会误解那这人为什么痛那个胸开刀的地方很痛，结果撑了撑几个月3个多月。历经3个多月才就正常，之后身体去看中医，你身体如何？去张淑明讲，你最近是创啥来？身体还好？我话去静坐迄一场叫做阮老师要静坐你医生来讲，好，也好，你做吧。之后就重大疾病卡就被去除掉了，他现在身体就恢复正常。重大疾病就被取消掉了。我最常跟各位讲，就会发生这样子：你的身体有病的人，就发生某个疼痛；没病的人，你以为没病的人，你也会生病，会这样子。好，这是基本的。第二点，你会一定会发生，你一定要告诉自己，撑下去，撑下去，撑下去。你不要说我昨天我不爱这样，那就没办法。就是安尼。所以为什么要集体共修？集体共修你坐家，搁静在坐家，搁痛，你还阴霾呢？为什么？
还是一句话嘛？什么话？面子引诸文北嘛，你才撑得下去嘛。哦，你连处炸，我别改，我不做，我要看小孩死了，对不对？好，所以说身体疾病某地方会痛。好，再来，身体某些部位会产生温热感。好，所以温热感就是讲会烧烧，就是你的腹肚在这烧烧，额头上面烧烧，肩膀烧烧，手背烧烧，会安尼，那个就是气在跑，跑的地方是对的地方很好，所以会温热感，那是好事情。好，再来，你的身体皮肤会有刺或痒的感觉，因为皮啊好像我们是这样弹嘛，高一点，那整，啊皮肤好像有些高是蛇啊呢，这是最常见的感觉。一开始记住说，一开始有这个感觉，一开始感觉，举手，全部了，好，放心，一定的。这种感觉是最基本契机，因为刚学静坐的人。如果你没有第四点，身体上有皮会刺麻感觉，那就代表你不对了。因为你刚开始静坐的时候，气机要产生循环，才会成这样。慢慢的就不会了，不会之后会产生一种下一个是寒麻，还有一层的东西笼罩在你的身体上，一层东西笼罩在你身体上，那个气场。再来。有些人会双眼在紧闭的时候，就说你进入人群的话，会看到白光、黄光、紫光，或是有什么一身的观世音菩萨来啊，是讲在神佛来，那都是好事。但是我不会跟你解释那是什么。光灵气就是我们宇宙的能量体，光灵气，所以它会用些什么能量会产生某些变化。按你身体上一些人你的机能性，就是你有装备，现在装备可能会有光产生，有些人不会啦，有些会他只要看到白光、黄光、紫光都 OK， 代表那是好的磁场，你就不要给我看到绿光就好了。绿光山上的不是道音是那是那个临界的阴光阴但是正常我还没有人告诉我说看过绿光，我离玩家不可怜灵魂不可怜好，最后一个很重要的是口中的唾液会一直不断产生，嘴内底会有唾液，会显得清楚。那个在我们《黄帝经》讲，叫做琼浆玉液，那个是经由气场之后产生最后的产物，你给它吞了，就会还气补心。它是很好的东西，所以唾液越多，代表你在静坐的唾液越多，代表那今天你静坐产生的效应越大，这样懂吗？你用嘴遮开口干舌燥一定不对。静坐起来不会口干舌燥，你的嘴巴会很滋润，但静坐起来你还要马上喝温开水，因为为什么要排毒？你减肥时气场在跑完之后，你身体会产生很多的废弃物这时候你必须靠大量喝温开水，都静坐起来喝温开水，你发现有时候会流汗，就用热毛巾擦一擦，这个就是排毒，好，就基本上有这几个重要点，但其实不止还有很多因人而异有时候有时候会想要共修，就是你们有时候遇到问题，或是其他人有问题，我们就会互相这样学习是这样子。好，再搞到我开始这时后边来身体会不要化我一直气在走，气动，免惊，迄模型就讲我现在摇，就对单你不是但是气动，气在跑，气动来你会感觉有气在身体流转，你会照对所以说你的精气神会很好，把很累的我坐上去做半个小时起来就觉得非常舒服精神非常好。来增加你发现你的感冒会变少了如果你持续静坐会把它变少。你有些担心我刚才讲什么高血压、晕眩
炫、偏头痛、坐骨神经失联、焦虑、躁郁、精神失调，你就要精神失调诶，脑神衰老，都很多。好，就是安尼。总结最后就说，我们要追求平安、顺利、健康、富贵的解决方法。啊，你等到平安、那顺利、那健康，一句话，内尿转，哦，按心尿转。就像今天大家一样来参加这静坐讲座，可能你那个酒力打你也不想来，打你也来锻炼一下，在这个风天放来，搞不好听了来啊！我在讲，不管对你有没有吸引力，你认同不要转一下。我的气换来，我的气换来。你无写不出去啦，我学了来学静坐看看。我学了各位来这边共修看看，拜师啊来共修呢，摆道站在共修，气换来，再念头转一下，就给你机会。就上天给我们机会，是你要不要的问题。有你念头要不要转念一下，要念头。当念头转了，你的心就转了，你在想，哦，好啊，我去看看，哦，因为这样子，而业力就转，好，按你的运就开了，因为你走了，心态的后啊嘛。说为什么各位？其实很多事情都是有机缘。说变成安呢？说为什么你要给自己机会？这就是我说给大家的那个观念哈。最后，爱来爱惜，要人要死，人要主动愿意干嘛？你不主动，生活再多的东西给你，资产给你，也都没有用。那相对的，你那个人要了，要做了，但是你的磁场现在上没有下来，也没有任何资产给你，也没有用。说为什么爱来爱惜？ OK， 好，所以这样好，我今天的跟各位很简单来跟我讲一下哈。